这位大哥绝对是个狠人，6000块钱华硕 ROG 4090显卡开盲盒，就这种坏显卡，我们干维修的都不敢轻易尝试。大哥说买就买呀！咱们看一眼大哥给我的留言板，本地花6000块钱收的显卡里边进的是奶茶，维修多久呢？不要紧，能修好就行，这心态还是不错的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好好的研究一下这块华硕的4090。把显卡拿到手，干的第一件事呢，就是把背板的螺丝都给它拆下来。毕竟显卡里边进的是奶茶，那玩意儿黏黏糊糊的，老难整了，不得把显卡拆开看看里边是咋回事吗？奶茶大概呢就撒在这块了，腐蚀呢看着不是特别的严重。咱们用家里边刷碗的洗洁精给它往显卡上边挤点，然后再用小牙刷给这地方夸夸夸一顿蹭。等清洗的差不多了，再用自来水把上边这些埋汰的东西都给它冲掉。打开我的小火炕，温度调到200，把清洗完的显卡放上边烤干。费了这么大劲，发现显卡还是没洗干净，这些顽固的腐蚀呢，就得用小刀给它刮掉了。然后等清理的差不多了，再刷上一层助焊膏，把这些腐蚀的地方都给它们加焊一下。清洗的工作呢已经完成的差不多了，接下来呢和各位大哥汇报一下今天的维修方案。左边这一排都是显卡需要的工作电压，咱们先检查一下它们的对地阻值。这个过程当中如果出现短路了，那就说明显卡废了。大哥6000块钱1分不剩，俩眼一瞪，干赔。要是没有事呢，咱们再检查显卡的全板电压。显卡搂上火以后，正常开机是没有问题的，然后再用手摸一下核心，哎呀，这一点温度都没有啊！遇到这种情况不用着急，直接上万用表检查全板的电压。经过检查呢，显卡上边就出来了2个5伏供电，这边的核心加上那边的显存，还有这些07码碎的电压，它们一个都没出来呀。这个故障有可能是1.2伏供电芯片的工作电压偏低造成的。仔细一看，负责这个电压滤波的电容全都腐蚀了呀，那就别留着它们了，直接都给它们全部换掉。忙活了老半天，终于把这个1.2伏的电压呢修复正常了，但是显卡还没修好，这边的核心供电还没出来呢。说句实话，感觉核心的供电芯片坏的可能性不大，因为背板这个位置吧，它一点奶茶都没进，估计还是哪个信号的问题。打开点位图，再配合上电路图，把这个有故障的信号咱们给它找出来。最终把故障锁定在这个3极管上边，咱们把它换掉。一看表，晚上9点半了，从下午1点开修的，忙活了一个晚上，终于把这块4090给鼓捣亮了。开始装显卡，整点冰冰凉，纯手工的涂抹呢必须给它安排上，
扣上这3P 的大空调就算完活了。显卡修好之后，要想测试它的稳定性，那甜甜圈的烤机是必须得给它安排上的。看一下烤机的温度68度，平稳运行。随后呢，再给它来一个正版 3D Mark 的压力测试，通过率99%。最后的游戏测试环节，咱们干几把绝地求生，整体游戏运行丝滑流畅。今天这块华硕的4090就算成功的修复了。